不知道为什么海鲜总是搭配着冬粉一起料理。今天来一道蒜味满满的粉丝蒸虾。首先将1球冬粉用白开水泡开，并用剪刀剪成约5公分的长度。等待的过程，把蒜头、姜、辣椒切末，青葱切成葱花备用。大虾就利用剪刀将虾脚、虾须、虾头整理干净，并且用刀子开背去肠泥后洗干净备用。把泡好的粉丝铺在盘子底下，虾子平铺在冬粉的上面。接着处理酱汁，热锅热油的状态，将蒜末、葱末炒出香气，加入酱油、酱油膏、砂糖，稍微拌炒一下，把炒好的酱汁直接淋在虾子上面，蒸煮大概8分钟左右，就可以完成出锅了。如果你想要更有味道，可以在刚蒸好后的盘子上面撒上葱花，淋上滚烫的热油，可以激发出葱花的香气，就更加完美了。